功能设计方面 ，iU 采用简洁的一长二交互系统，兼顾了30%以上的上下车格比流程以及70%以上的行车操作。 iU 车身长4700毫米，轴距长达2950毫米，中长比实现了0.618黄金比例，前后排座椅间距达到940毫米，以 B 级车的车长实现了 D 级车的空间享受。在动力性能方面 ，iU 搭载永磁同步电机，电驱动效率高达 95% 以上。 其中两驱最大功率120千瓦，最大扭矩300牛米，百公里加速时间为8秒；四驱最大功率230千瓦，最大扭矩550牛米，百公里加速时间为5秒。为满足不同用户的需求 ，iV6 将提供两驱标准续航版和长续航版，四驱高性能长续航版。 NEDC 续航里程分别为530千米、610千米、605千米。此外 ，iV6 还支持 T-Box 车机中控、仪表、电池控制、ESP 等11大控制器 OTA 升级，使车辆不断进化，致力于提升用户体验。那么，这款中高端智能电动跨界 SUV 的售价究竟是多少呢？ 博骏 iV6 补贴前的预定价格区间是25万到35万，同时呢，博骏 iV6 的全球分享给你，包括中小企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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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小企业
结束之后呢，会陪来到我们上海后方的第一项目户，来扫描过去上海的二维码，现场将会有非常精彩的礼品送到各位的手中。好的呢，除此之外，有两位参访去上海的抽奖环节，抽奖环节中可以拿奖品的最高额奖品，在此祝愿你能够拿到最幸运的奖品。接下来就进入到国去上海的有奖问答环节。在这个环节当中呢，我们本来要上展台，共同感受江淮汽车带来的满满诚意，做好准备。这个城市是江淮展区，直接可以让你走上舞台，还是用微信的扫一扫功能，扫描大屏幕上方的二维码，做好准备。因为今天我们为您准备了充分全球现场，即将进行的是我们的二维码，带来的多多准备参与场三站的三场，然后是从这些平台的台主，然后非常精彩的表演，在这个会有现场观众的热情。
在上海车展里啊。今天我们大同动力的价格，更多的金融领域送给大家，您抓住机会。好，接下来时间交给大家，祝您在上海大同展台留下一份美好愉快的心情，谢谢大家。Thank you.
人家过弯的时候压地底。当车门开启的时刻，您和您的家人或者是您的商务伙伴所能感受到的是犹如被一截激光般的幸福。当车门关闭，智能系统延迟关闭，而我们的车内智能语音多媒体交互系统全面开启。此时你不仅仅是拥有了一台超级豪华的行动，
无论怎么说 they will wait。 正如罗恩士的 slogan 所提到的，无定制不成功，罗恩士为每位成功者提供珍品之选。下面的时间我们将会进入到静态展示时刻，想要进入到内场进行到我们的参观的朋友，大家可以直接来联系到我们外场身着蓝色西装的销售顾问，他们将会带领您进入到内场进行一对一的车辆的讲解和详细的咨询。好，再次感谢您莅临到我们的罗恩士展台。下面的时间我们将会进入到静态展示部分，也感谢您的观看和收听，祝大家今天购车好心情，我们下一时间段再会，谢谢。Thank you.
是不是？这个看明白了吗？七八百万，老爷爷，你快！
Thank you.
才八十辆。机场是真的大。Thank you.
Thank you.
纳德种子而全新资金。接下来时间，我将是邀请两位所有来宾共同参与我们的有声环节有奖问答，只要你答对我的问题，就获得由广汽阿克尔提供的机会领一份。至于是我的爹地，请看大屏幕。本次2019上海国际车展广汽阿克尔展台发布的新车型究竟是什么呢 ？A R D X Sport Hybrid， B R D X A Spec 概念版 ，C O U R D X。有两位观众的答案，请抓紧时间手势握一下。那这位帅气举手的男士，请你告诉我你的答案选择是什么？选择 B R D X A Spec 概念版，是我最喜欢的大屏幕。往后的时间，来接请最前排主席们领一份奖牌。Gracias.